好了，我们下午在家里喝着点咖啡，看了会儿电视，这会儿车已经走了不少了。早上起来这边车是很满，我们明天才进洞。今天呢，我们这会儿带他出来溜一溜，顺便去前面景区看一下他们那个景区，就是售票那里，是我们在网上订票，在这边能不能换票？能换票的话，我们直接网上一订，然后就在这边，明天直接就可以进了。好了，我们再次来到这个腾龙洞的入口，看前面还有一个很大的热气球，在喷着热气，上面还有人。我们到前面去咨询一下。哎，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就是我们的网上订票可以从这里进吗？今天闭园的，明天来。我知道，就是明天的。网上订票刷身份证也可以。刷身份证就可以，不用取票是吧？刷二维码也可以，而且就要关注我们腾龙洞公众号。啊。要关注你们的公众号。你不关注公众号，在么子美团上面买啊，它上面有日期的，你不要像今天来，你不要买明天的，会进不了。你要买当天的，这就要看好。啊。有很多他都是想订票明天的票，他今天的，那这不可以。反正就是不用取票，直接在这扫身份证是吧？扫身份证也可以，扫二维码也行。好的，好的，谢谢啊。这个。就这个恩施利川通这个是吧？对对对，是自己的电话号码、身份证号。好的好的，谢谢啊。这里可以直接扫他的这个公众号预约，要在这里买还是在那个携程上买划算？170，星期一，170。腾龙洞城票加景区，加景交车，景交车票，景区里面的还有那个景交车票，这还有景交车票专门到那个游客服务中心的，它这个腾龙洞里面是可以有那个游览车可以坐，因为它这个洞非常巨大，我们明天就可以去了。看这里有一个巨大的洞，非常非常大，我们刚刚从那边转完，哎，那个热气球又飞起来了。这有一条小路，走星，咱俩去洞内一探究竟。这有一条，竟然有一条路，哇，这个洞好凉快。一个人独探山洞，哇塞！哎，哇，这里面竟然有人钓鱼！我是不是应给阿挺说，这里面竟然有人钓鱼，太神奇了！这里面钓鱼太凉快了，太爽了！这要给阿挺一说，阿挺是不是不走了？哇塞！看这洞这么大，竟然可以在这里面钓鱼啊。哇，这洞太壮观了。像你来过这么大的洞没？没有吧？我带着你去探洞啊，咱俩抓紧别摔了。这真是的是，这真的是洞连洞啊，这里面还很深。哎呀，还得给阿挺说一下，这里钓鱼圣地。哇塞，我的天，这里面太美了，在这里面露营也很爽。那底下有平台，我们下底下看一下，这还有楼梯，
哇，看，这里面在这儿钓鱼，太舒服了，又凉快。在这里面有没有鱼哦？应该有鱼。哎呀！哎呀！这里面是一个地下河。也有水在往里面流，里面好深，可以拐着进去的。看我们外面这个洞口，好了，我们现在从那个洞内已经出来了，那里面太凉快了，太舒服了，在那里面钓鱼，那简直太好了，非常非常凉爽，水也清，里面的空气还挺好，挺新鲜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往回走，有点累，我又回来了，陪阿婷再下来一趟，看底下人多多的。对呀、啊，那不是挺多人，还有人在那钓鱼。我穿这个又宽又大的，不照样走了？你这个拖鞋厚呀，我那个拖鞋这么薄薄一层，你知道吗？下这种路要靠脚前脚掌，不要指望后边，容易滑，脚掌抓地就行了。我们又回来了，这个巨大的空间，哇、哦，超级大，修好的台阶看到没？看，这就是水的力量，一滴一滴的水把它滴了一个圆坑坑。滴水穿石，这不知道滴了几千几万年了，才能把水才能把这个东西滴成这样，肯定滴了好几万年了。再一个，看这一个，这边好几个。进里面看一下，这个侧边还有一个小甬道。哇塞，得打个灯。黑的打灯都没啥效果，得拿大的手电，它打灯都开了，没有啥效果，里面还是不亮。里面还好深好深，呜呜，有回音的。哇，上面竟然还有一棵树，这原来应该是山体合在一起，然后树夹在那里面，里面竟然有一棵大树。好神奇的地方，算了，我们走吧。感觉好危险的样子，乌漆嘛黑的。好了，我们在这里今天就喝喝茶，晚饭不吃了，今天也不饿，肚子是饱的。现在我们这里一共有三台房车，前面还来了一个双拓展。今天阿婷又要一展歌喉，这里唱唱歌。又到了没有素材的时候。又到了每天一首成名曲的时候了，难忘今宵结束，拜拜。